最近啊，中国的官老爷们又开始吹嘘人民币国际化的故事了。你看他们说的多漂亮！2024年11月，人民币在全球支付货币中占比达到 3.89%， 成了全球第4大活跃货币。这数字听着是不是很唬人？但是等等，让我们算算这个账。第4名听着好像很厉害，可问题是美元占比多少？欧元占比多少？官老爷们怎么不说这个呢？我查了下 SWIFT 的数据，美元的占比是 42%， 欧元占比 31%。所以咱们这个第4名，说白了就是在喝汤的时候连碗都端不上桌，只能在旁边看着。而且啊，咱们这个 3.89% 的占比是怎么来的？我给大家扒一扒。你去看看跟中国做人民币结算的都是些什么国家？朝鲜、伊朗、巴基斯坦、老挝、柬埔寨，这些都是什么水平的经济体？说难听点，都是靠中国输血过日子的。他们用人民币结算，不是因为人民币多么强大，而是因为没得选择呀。再看看俄罗斯和巴西，他们愿意用人民币，是因为能从中国这里拿到更便宜的价格。你说这是人民币的国际化吗？这分明是中国在用折扣给别人送钱啊！前中国银行首席经济学家曹远征说得好，这不是民族主义情绪可以解决的问题。说到这里，我再给大家分析个更吓人的数据。大家知道中国现在有多少外汇储备吗？3万亿美元。听着很多是不是？但是且慢，咱们再想想，如果要推进人民币国际化，这3万亿能撑多久？曹远征说了，要让人民币成为国际货币，必须满足3个条件：1. 货币可自由兑换； 2. 建立稳定的逆差形成机制； 3. 金融深度开放，让人民银行变成全球央行。我就问问，就第1条，中国做到了吗？现在外汇管制这么严，连老百姓想换点美元都难，这叫自由兑换。至于第2条更吓人，把顺差变逆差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中国现在靠出口创造的那些就业岗位都得拿去做牺牲。你们想啊，现在中国制造业工人那么多，一旦开始搞逆差，这些工人怎么办？失业大潮来了怎么办？这就是为什么美国能当全球货币霸主，人家有能力承受高失业率，有足够的社会福利托底。中国有吗？而且最讽刺的是，就在中国叫嚣着要人民币国际化的同时，你看看最近的汇率，人民币对美元现在都跌破 7.3 了，创下2023年11月以来的新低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市场根本不信任这套人民币国际化的说辞啊！所以啊，我觉得现在吹嘘人民币国际化，就跟当年喊超英赶美一样，都是在做白日梦。关键是这个梦做的还特别费钱，要靠3万亿外储给人民币信誉背书。等哪天外储消耗的差不多了，人民币就变成一堆废纸，到时候可就不是笑话那么简单了。说到这儿啊，可能有些朋友会说，不对啊，中国不是有3万亿美元外储吗？这么多钱总能撑得住吧？我来给大家算一笔更吓人的账。你们知道中国每年需要多少美元来维持基本运转吗？中国每年光是进口粮食、能源和高科技芯片就需要天文数字的美元。先说粮食吧。2023年，中国进口粮食 1.6 亿吨，按照目前的国际粮价，光这一项就要花掉约1000多亿美元。再看能源，2023年中国原油进口量达到 5.63 亿吨，即使按照每桶70美元来算，这又是将近3000亿美元没了。至于芯片，那更吓人。2023年中国进口芯片金额约3800亿美元，加上其他必需的高科技产品，这一块每年要花掉4000多亿美元。所以大家算算，就这3项加起来，一年就要花掉8000多亿美元。而且我告诉你们，这还只是最基础的需求，还不包括其他进口商品、海外投资、
留学等支出。现在问题来了，如果要推进人民币国际化，必须让其他国家持有大量人民币。要让别人愿意持有人民币，中国就必须保持贸易逆差，让别人能赚到人民币。但是你要维持逆差，就意味着外汇储备会不断减少。我给大家做个简单的推算，假设中国要让人民币在国际支付中达到10%的份额，这已经很谦虚了，毕竟美元是42%。按照目前全球外汇储备规模，至少要让其他国家持有约2万亿美元等值的人民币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中国必须通过贸易逆差的方式让出2万亿美元的货物和服务，而且还得维持足够的外汇储备来保证人民币的信用。这样一算，3万亿外储根本就不够看。再往深了说，中国现在面临的问题是：一要维持制造业就业，就得保持顺差赚取外汇；二要推进人民币国际化，就得保持逆差让别人赚人民币；三要维持经济基本盘，就得保有充足外储买原材料。这3个目标根本就是互相矛盾的，就像曹远征说的，这不是靠民族主义喊几句口号就能解决的。而且最让人担心的是，现在中国的外储已经在悄悄减少了。从2014年的4万亿美元峰值，到现在的3万亿出头，这时年少了1万亿。你们猜这些钱都去哪儿了？一部分是被房地产消耗了。为了救楼市，央行不得不动用外储来维持汇率稳定。另一部分是被“一带一路”烧掉的。给那些所谓的战略伙伴发放贷款，很多都打了水漂。就拿巴基斯坦来说，他们欠中国的钱，据统计超过300亿美元，但现在连利息都还不起。这样的例子还有很多，但是具体数字嘛，官老爷们是不会告诉我们的。更糟糕的是，随着美联储加息，全球资金都在往美国跑。2024年，中国外资流出创下新高，这进一步加大了对外储的压力。而现在政府还想推进人民币国际化，这不是在自寻死路吗？说到这儿啊，可能有朋友要问了，这人民币国际化听起来是挺吓人，但跟我们老百姓有什么关系呢？我告诉你们，关系大了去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最终所有的账单都是要老百姓来买单的。我给大家分析分析这里面的门道。首先是就业问题。前面说了，推进人民币国际化就必须接受贸易逆差。这是什么概念？我举个简单的例子。原来是中国出口1000亿美元的商品，进口800亿，顺差200亿。现在要变成出口800亿，进口1000亿，逆差200亿。这400亿的差额会导致什么结果？就拿纺织业来说，按照每个工人年创造5万美元产值来算，这就意味着要裁掉80万工人。而且这还只是一个行业。要真推进人民币国际化，制造业、加工业都得经历这种阵痛。据我保守估计，至少有3000万产业工人会面临失业风险。这些人到时候怎么办？难道都去送外卖吗？再说储蓄问题。现在很多人把钱存银行，觉得挺安全。但是你们想过没有，一旦人民币国际化，你们手里的钱会发生什么变化？我给大家对比一下日元的例子。1985年广场协议后，日元开始国际化。结果呢，日元从1美元兑换240日元，升值到1美元兑换80日元。表面上看，日元升值了，很威风。但是大量企业因为出口受阻倒闭了，失业率飙升，房地产泡沫破裂，老百姓的财富缩水了1半以上。所以啊，这人民币国际化说白了就是在玩明升暗降的把戏。政府现在天天在电视上说什么人民币国际化取得重大进展，说白了就是在给老百姓画饼。而且最可怕的是，这事情一旦开始就停不下来了。因为一旦外储开始大幅减少，市场就会对人民币产生怀疑，
大家都觉得人民币可能会贬值，就会开始抛售人民币。到时候政府为了维护汇率，就不得不继续消耗外储，这就是一个恶性循环。根据我的预测，如果继续这么搞下去，等到外储消耗到2万亿美元的时候，可能就会出现严重的金融危机。到时候房价暴跌50%都是轻的。日本当年房价跌了70%，中国凭什么能好到哪去？所以我说啊，现在政府这么着急推进人民币国际化，完全是在拿老百姓的未来冒险。就像当年大跃进一样，就是一场罔顾现实的政治运动。最后我想说，作为普通老百姓，现在最重要的是要看清形势：一，不要被政府的口号忽悠了；二，手里有点闲钱的，最好配置一些抗通胀资产；三，做好未来3至5年经济可能会很艰难的准备。说句不好听的，等到时候人民币真的变成废纸了，政府肯定会说这是改革阵痛，是转型代价，但是亏的可是咱们老百姓的血汗钱啊！好了，今天的分析就到这里。最后我想说一句，要是觉得我说的不对的，欢迎大家来讨论。但是要记住一点，历史上但凡要搞什么伟大工程的，最后都是老百姓买单。这一次恐怕也不会例外。